点肥肠，今天就来做个酸汤肥肠吃。用盐和洗几遍，洗干净。再洗点酸菜。现在把洗干净的肥肠焯一下水，放点料酒、生姜，煮了20-30分钟了，加出来。现在把煮好的肥肠和配料这些切一下。起锅烧油，蒜、小米椒，1碗刀辣椒，酱子、干辣椒，现在炒香就加水，稍微放点盐、蚝油、鸡精、生抽，烧开就把肥肠和酸菜放进来。稍微煮一会儿之后，就把广菜放进来，要得了。一锅香喷喷，一半肥肠，一半蔬菜，开吃了。又酸又辣，好吃。吃的很。